区吗？当然有啊，他比较有权有势的，我没有办法跟他辩，没有人会相信我讲的话。满头白发走上阶梯，58岁的陈金彪火气也很大。去年12月底，他闯进台语歌手江蕙住家，涉嫌强盗伤害，二审高等法院驳回上诉，维持一审判决7年半刑期。这案子根本就不是我做的，我是被迫，不是在上面。他以前他们输的都会推给他姐，其实他自己他本身就是喜欢赌，根本就他姐姐根本就不会赌。听完判决结果，陈金彪一路碎碎念离开，显然很不能接受。而他曾经在法庭上尽力替自己辩解，控诉在担任清洁工期间，江蕙胞弟就常常用垃圾袋或扫把打他的头，嘲笑他。陈金彪还说自己是要去揍他，并不是抢劫。但是对于对江家人造成伤害感到抱歉，一度试图和解，但没有结果。一切交给司法。护弟心切的二姐江蕙，为了替弟弟讨公道，曾经亲上火线出庭作证，还原案发经过。陈金彪虽然不肯认罪，一审被判刑7年半，二审维持原判。历经将近1年审理，尽管证据全摊在眼前，陈金彪还是不认错。但法官根据人证物证，恐怕他辩驳的再多，终究还是得接受法律制裁。记者夏君成、吕锦台北报道。